Hello， 大家好，我是飞。这次受到我国中母校某位老师的请求，他跟我说：“飞鹰，我们班原本考很好的学生，他们毕业后去了南一中，结果他们这次断考，名落千丈，那个压力很大，跟以前差太多了，家长还有学生都有落差感，因此开始想要补习。那你当初是怎么样过来的？”OK， 那我自己正好是这样走过来的，就是我们从成绩很好到后来进入一中之后成绩掉下来，那这个我们就后面再做分享，所以我应该可以跟这些同学分享一点我自己的经验，然后也希望可以对他们有帮助，好吗？好，那我自己是从海淀国中毕业，然后考机测，对，我们那时候是末代机测，我那时候是考机测，然后就进到一中。当然我那时候是可以不考，因为我们那时候还有一个制度叫免试入学，是真正的免试，不用考试。我们那时候一群基本上都是免试入学就已经进去了，但为了避免我们被说我们都只靠免试没有实力，还有一半是为了想要证明自己，我也是会考试的，不要在那边歧视我，所以我们基本上报免试入学的人还是有考机测。那我们考完机测后成绩放榜嘛，成绩出来，我看到我 PR 396，哇，396分，我们就是谈台湾前3%的人，非常的前面了。然后我就想说，我这个分数进一中应该也是可以轻松碾压大家，也不要轻松，至少是前段班吧，不会是后段班的，因为我知道台南一中的录取分数基本上 PR 值大概在92左右就有了，92、93，那我是96。前段应该有，所以我就很高兴去报到了。去报到的话，我们就开始等开学嘛，等开学开始读啊，读书嘛。终于到了第一次段考，你一打开那考卷，哇，胡字天书啊！那个有些题目看得密密麻麻，弄不在你看啥，但是也是要硬着头皮把它写完嘛。那写出来之后，你就觉得成绩非常的不理想。那时候我也被打击到了。我就开始思考，完蛋了，是不是老师教太难，我要补习。因为很多第一志愿都有这个状况，就是他们会放弃课本，尤其是数学科那一种，他们基本上都不会教课本，他们会说这个太简单，我们跳过。像南一中的数学叫做绿皮书，然后国文科我们就叫四角兽，对，就是每一个学校都会有自己的一些自编讲义，那南一中也是一样，基本上都是教自编讲义为主。基础就是说这个，我相信你们可以的，你们很优秀，我相信你们可以轻松的解决，自习就可以，所以我们跳过来下一页，他一天就可以把一整本讲义翻完，然后就开始教绿皮书。但对我这种已经习惯要先打好基础，还有考试都是考课本和习作为主的人来讲，就会觉得很辛苦。因为很多时候像我们这种比较偏远或是比较没有那么高竞争力的国中，来到南一中的时候，你会有一种落差感，因为我们已经习惯了考试里面课本加习作就要占60%左右，但到了一中没有，大概剩下20%就很多了。最终还是在考它的各种进阶的应用、理解、分析，但这个就不是我们擅长，也不是我们习惯的考试方式，你就会出现很大的落差感，不管是在心态，还是在应答方式，或是在准备方面，你可能以前习惯了一直狂写课本、狂写习作。但后来你现在发现写这个不够用了，但这不代表你不好，就只是个不习惯，你可能还没习惯这边的制度，你可能还没有去接受这边的规则，你可能还在一个了解的阶段，这个都没有错。然后也不要觉得自己很烂，因为你已经来到一中，你是已经证明自己，我们是有足够的基底，我们的基础是打得很好的，所以你已经是很棒的人，真的 Nice。我也知道有些人会因此遇到挫折，可能还会开始说完蛋了，我在一中考那么烂，我看那个张成绩比我烂，在那个什么南大附中考那么好，那我不要转去那边。假设你这个压力都很难排解，你习惯在人上，那只要一天不在人上人的话，你会觉得压力非常大，你真的会茶不思饭不想，每天睡不着觉。那如果这样的话你就转吧，但如果不是的话，我会希望你不要转，因为在一中你才会有机会可以跟台南区大部分的精英做交流，这里就要资源，人脉资源就这种时候建立起来的。你在这种时候建立起来的人脉，还有学校资源，你学校资源绝对也会有差，因为我们有很多优秀的校友，所以在金钱或是需要资源的情况下，你都是可以比较容易拿到那些资源的。因为大家看到南一中校友至少他打出来叫南一中，
不得不说，现在台湾的名校主义还是有的。现在全世界都有名校主义嘛，像美国的哈佛大学，或是日本的麻省理工学院，类似这种，这个叫名校主义。因此，名校还是蛮好用，所以我不希望你直接退出，因为这样可能你之后会后悔，但你想要再回来就很难了。对，由上往下转很容易，由下往上转超级难。然后最后一个也是我觉得最重要，就是你在一中烂，不代表你在全台湾烂，因为你可能以前是整个国中的 number one 嘛，你是第一名或是前五名好了，里面的程度有的好，有的烂。但是到了一中之后，已经没有这种人了，因为大家每个人都是各个学校前面都是龙头进来的，都是很强的，没有像以前那种有可能有那种，今天吃什么？哦，上课睡觉好了。就算有这种人呢，他们通常回家也会很认真读书，绝对不是那种从头耍废耍到底的人。你的同学每个都是讲来念就是怪物，大家都很认真，大家都是有来这边读书的。他们给你看到可能就是出去玩了，打球啊。但他们回去通常还是充满了补习还有 K 书。但你的重点应该还是要放在高三的学测还有指考。用我自己来讲好了，这个之前应该有跟大家讲过，那我自己当初在一中也是排比较垫底啦，这个没什么不能说的，我没有像我们的大学长卷妹一样那么优秀，高三读一读就蹦一下就起来了，没有，我们就是很烂，我读一读读到最后我的学测积分是59而已，不算高，但就是普通，我不会说它很低，因为它至少也是前标以上，但我那时候在一中平常的段考基本上都是在，我记得我们班40个人，我那时候段考通常排在快30名左右，所以我在学校也是从后面数过来比较快的成绩，这个绝对不算好。那我们学测考完之后还是可以在前标以上，基本上报中自备的理工科都可以上啊，但是文组的科系太少，所以没上，没办法，没办法。好啦，这个就是一个小小的分享，最后做个总结。我知道你们可能遇到了一个瓶颈，你可能会觉得压力很大，你可能会觉得很多事情不如预期，你可能会觉得同学怎么都像怪物，这些都是你可能会遇到的。但请你去思考，你为什么要来一中？你若放弃了这个生活，你会不会后悔？我相信一中还是有很多可以吸引你的事物，像是非常自由的环境，或是自己跑去外面买学餐，或是不时的翘课，不时就可以出去晃两圈再回来上课，这都是其他高中不一定会有的。而且那么开放又大校园，在高中来讲基本上都是第一卷才有，你往第二卷下去基本上就不会有了。所以我觉得你可以去思考一下，是否你真的已经决定要放弃这些，这个就是机会成本嘛，当你拿了什么时候你就要失去什么，所以当你决定转学的时候你就要失去这些你在一中的东西，所以在你转学前请你先思考你要什么，你要的是在比较后面的学校成为人上人，还在前面的学校跟其他强的人当朋友，并且再继续把自己磨练好，哪怕你在一中是垫底，但你在其他学校依然是龙头。有人说宁为鸡首不为牛后嘛，但有时候就是看你自己的选择啦，每个人不一样，所以我不能说一定要怎样怎样怎样，但我诚心的推荐一中值得你留下来。不管是在哪一方面来讲，我觉得一中带给我的就是很多的经验，并且还有开阔视野，所以我觉得一中是很值得你留下来的，给你做参考好不好？好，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希望今天影片对你会有帮助。如果你喜欢我今天影片，麻烦帮影片点个赞，并且订阅我的频道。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或是私讯我的粉丝专页跟我进行讨论。我是飞，我们下次见，拜拜。